古代的时候就是空调，我这么说你们可能觉得非常的抽象。朋友们，你们知道在40度的迪拜没有空调的古阿拉伯人是怎么活下来的？这期视频就带你们去看一下，连现代工程师都被跪服的黑科技。在迪拜的老城，几乎每一栋楼的楼顶都有这样一个风塔，它是利用伯努利效应和热压差，将来自四面八方的凉风导入室内，又将室内的热空气导出，经过这样一个反复的循环系统，形成了一个类似空调的功能。你们知道这风塔上面一根根木棍是干什么用的吗？它一方面是起到了结构加固的作用，另外一方面，古代的阿拉伯人会在这个棍子上面悬挂湿布，让循环到室内的空气变得更加的凉爽。有数据表示，就是通过这样的一个物理的空气循环的制冷系统，可以将室内的温度降低差不多10度左右。如今迪拜的土豪每天的电费都能烧掉一座金山，而他们的祖宗就是靠这么几块珊瑚石和泥巴打造了一个纯天然零耗能的空调。从它的数量、高度和精致程度，往往可以体现一个家族的富有程度和社会地位。这样的古代绿色智慧也给到了现在建筑很多的启发。像迪拜有很多高楼啊、酒店啊，都是通过风塔的这样一个物理的原理来实现节能减排。所以古人的智慧真的是非常的牛。